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个清淡营养又好吃的一款家常美食。家常菜，家常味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。这个花甲和丝瓜，你学会这样子做，真的是巨好吃。哪怕那个汤汁拿来拌饭，你也能吃上满满一大碗。接下来呀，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我是具体怎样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的主要食材有1.5块1斤的2根丝瓜，还有5块钱1斤的花甲。这个花甲我们在挑选的时候需要注意，一定要挑选没开口的，如果开口了，那基本就是死的了。我们在购买的时候尽量的给它挑一下，捞起来后给它尽量的多看2眼，避免买到几个坏的，从而影响全部的口感。接下来我们先把花甲放在大碗里面，然后再添加满清水，接着呀再添加1大勺的食盐，再添加一点点的食用油。我们将花甲买回家以后，先给它养一下，养个1个钟头左右，把肚子里面的泥沙尽量的吐出来。接下来呀，我们再开始准备其他材料，准备这2条新鲜的丝瓜。我们用流动的自来水把丝瓜给它清洗一下，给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接着呀，我们再用削皮刀把丝瓜的棱角给它打去不要。这种带棱角的丝瓜，其实呀不需要将皮完全的去掉的，我们将棱角打去就可以了，保留些许的皮，可以让丝瓜吃起来更加好吃。在广东呀，丝瓜的处理都是基本上这样子处理的。我发现外地的很多朋友，这种丝瓜呀都是全部的去皮的。你们不妨可以试一下，像我这样子保留些许的丝瓜皮，是真的特别好吃的。我们将丝瓜打去棱角以后，就好像视频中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呀，再用清水给它清洗一下，把丝瓜给它清洗干净。我们将丝瓜处理干净以后，接着呀，先控水捞出。下一步进行改刀处理。我们先将丝瓜的头尾切去不要，然后紧接着呀，我们再采用滚刀切的方法，将丝瓜给它改刀分切成小块。在改刀分切的过程中，我们需要注意，要尽量的将丝瓜给它分切的均匀大小一点，尽量的不要切的一块大一块小的，我们要尽量的切的均匀一点，这样子的话才能保证在后续的烹饪中，每一块丝瓜都能够同一时间里均匀的成熟、软烂和入味。我们将丝瓜全部的改刀分切好之后，接着呀，先给它装起来备用。下一步我们来准备一些其他的食材，先准备适量的大蒜。我们先把大蒜用刀拍一下，将其拍扁。经过拍过以后，可以让大蒜的味道在烹饪中更好的释放出来。之后呀，我们再将其再稍微的切一下，再改刀切成姜末。将它切好以后，接着呀，我们先将其先装起来备用。我们将花甲给它提前的养个1个钟头左右。接下来呀，将花甲进行清洗一下，把花甲表面的一些脏东西给它清洗干净。我们在清洗过程中呀，要尽量的把花甲给它多清洗几遍，将花甲给它完全的清洗干净。我们将花甲反复的清洗干净后，接着先控水捞出备用。下一步我们开始起锅，往锅中添加适量的清水，然后再把花甲给它直接的冷水放进锅里面，然后再往里面再添加少许的米酒去腥增香。在这里需要注意，我们需要将花甲给它直接的冷水放进锅里面，这样子的话可以随着锅中的温度逐步的升高，让花甲慢慢的受不了了，就自然的把贝壳打开了。我们在煮花甲时，用锅铲给它轻轻的搅动一下，让锅中的花甲可以均匀的受热。这煮花甲也不需要煮太久的，等到汤水煮开以后，我们再给它再煮个大概30秒左右就可以了，避免长时间的煮造成花甲的鲜味流失。等到汤水煮开以后，再给它煮个30秒，接着我们立刻的关火，先把它浸泡一下，这样子还没有来得及开壳的就会全部的开壳了。我们将它浸泡个1分钟左右，接着呀用漏勺给它控干水分，捞出来，然后再立刻的给它浸泡到清水里面浸泡一下过冷。接下来呀，下一步我们将花甲给它处理一下，把空的那个贝壳给它去掉不要。
我们将花甲给它全部的一个个都处理好之后，接着呀，先放开一旁备用。下一步我们开始正式烹饪。首先热锅下油，接着再将切好的蒜末放进锅里面，开小火先把它翻炒一下，先把蒜末慢慢的翻炒出香味。将蒜末炒香以后，接着我们再将切好的丝瓜放进锅里面，然后再立刻马上的进行快速的翻炒，把它翻炒均匀。这个丝瓜呀，在这里不需要焯水，我们将它直接的煸炒一下。经过这样子煸炒过后，丝瓜吃起来会更加的香。我们将丝瓜给它持续的煸炒个大概1分多钟。接下来呀，再往里面添加适量刚刚煮花甲的汤水。这个汤水呀，是真的特别的鲜的，也不用添加太多，添加适量就可以了。我们将汤水加进来以后，接下来给它翻炒均匀。等到汤水烧开以后，我们给它扣上盖子，用中火给它煮个大概2分钟左右，将丝瓜给它煨煮至成熟。我们将丝瓜给它简单的煨煮个大概1-2分钟左右。接下来呀，开始进行调味，只需要往里面添加适量的食盐，再添加一点点的蚝油，最后呀，再添加少许的胡椒粉就可以了。其他调料啥的就不用了，因为这个汤呀是本身特别鲜的了。这道菜在调味的时候不需要太复杂的调料的，只需要简单的调味一下就可以了。调味以后，我们再将花甲重新的放回锅里面，然后再用锅铲给它翻炒一下，把它翻炒均匀。因为这个花甲呀，它是本身熟的了，所以在这里不需要煨煮太久，给它简单的煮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们给它简单的煨煮个大概1分钟左右。接下来开始勾芡，往锅里面添加少许的水淀粉，给汤水来上一个薄薄的芡汁。这个芡汁不需要太浓稠的，薄薄的一层芡汁就可以了。勾芡以后，我们再往里面再添加少量的花生油，然后再继续的给它翻炒几下，给它翻炒均匀。就这样子，今天的这一款清淡又好吃的丝瓜炒花甲，我们就这样子制作完成了。最后我们将其关火，再出锅装盘，就可以美美的开吃了。在这里再补充一点，这个汤水不需要收得太干的，像视频中这样子保留适量的汤水，这样子吃起来会更加好吃。这个汤汁拌在米饭上是真的超级的鲜美。如果您也喜欢这道菜的，那么不妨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也试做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、留言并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